嗨，晚上好。眼睛有点干，没事。哎，对哦，你们都认得出这背景，337这直播的地方还挺好看。胃好多了，现在吃过药之后就不痛。就没什么感觉，对，就我自己。今天没出去，本来是要拍视频的。我在别人房间，不是抖音，是拍花荣的一个什么表情。对，没有不舒服 没有不舒服，就是太干了，太干了，眼睛太干了。叫妹妹，别叫我妹妹。我还没有吃饭，然后就想到很久没有直，也其实也不久，有小段时间没有直播。哦，不对，我昨天才直播过，我有病。谢谢气球小熊，谢谢。就是接下来这几天应该不会直播，所以想着直播一下。而且正好化妆了嘛，然后就直播一下。28是什么？哦，28在。不出去玩。因为疫情没法出去玩呀，对吧？这没穿过，这是今天第一次穿。谢谢漫玩星星的月亮的夜蝶，就是想说一下，我最近可能不会太常出现，先提醒跟大家说一声，就不是，没什么，没什么，就是单纯想要跟你们说一声，不然到时候我不怎么出现了就会担心我啥的，没事啊。不是忙工作，就是，就是干点自己的事。哼，最近狠狠的 emo 了，
为什么要加个又？看样子我经常 emo， 经常有事儿。不是什么重要的事情，就是只是单纯那啥，哎，没什么，没什么，没什么。生日公演可能就下个月，还是下个月，我也不知道具体什么日子。这跟双子座有啥关系？是要少熬夜。那可能是掉在脸上，我也不知道什么东西。生日公演不紧张，现在还没到，没到那个紧张的时候，还早。因为最近也没有怎么睡好吧，就是想过过自己的生活，虽然也不是说跟大家一起没有一起没有过自己生活，就是。想放平一下心态，然后再。那个吧，就是现在感觉哪儿哪儿都不舒服，要不是说身体不舒服，就是，对，就是有些事情吧，本来觉得没什么，想着想着就觉得有什么，想着想着就生气。被人气到了，我想一想，是不是有被他气的？其实也没有被气的，就是被无语的，但 不重要。啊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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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？怎么可能跟室友有关？就是觉得我平时有点太忍了，然后遇到一些什么事情吧，就我现在回想了一下，就是，也不是夜总，就是我现在回想了一下，我就觉得好像我也不说什么，然后我也不怎么样，就是生气一下，就表达我生气了一下，然后这件事情就过去了，就给我造成了实质性的伤害，好像也就没什么一样。对，就是当下觉得啊，算了。然后想了几天，发现有点无语。哦，又要降温了，那就降温吧。反正我买了很多厚衣服。我现在觉得我自己在 PUA 我自己，就是总是觉得，哎，我应该怎么什么什么，然后想了一想，哎，我又自己怎么怎么样。
准备吃，不知道。哎，啥看不清？今天不累，就是心累。眼药水有，等会儿把眼药水给滴了。我说了呀，今天是想拍视频的。抖音不拍，不拍抖音。但是疫情没有办法看雪，莫名其妙不开心。嗯，可能吧。队伍接力，哦，想起来我忘了那茬。我说我之前说过几天嘛，过几天吧。对，我带337。啥问题？哎呀，其实我有时候就很，怎么讲呢？就觉得我是不是屁事儿太多了？就是怎么说呢？这段时间事情太多。就总是说要休息一下，然后呢，完了又没调整好。晚上好。就我老觉得什么都是我的错，就是怎么讲，就是想想吧，好像也没有。他想着想着吧，好像又觉得是本质上还是我的问题。如果说我怎么样，可能就会好一点，就是单纯就是这么想。哎呀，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，还有就是，我可能太受别人影响，可能别人说什么我就比较在意这点，但是其实我已经比以前好很多了，但是，就可能有些人说的话，他可能只是说说，但别人可能会放在心里。但有时候又想想，好像人家也不是故意想要搞我心态，可能他真的就是这么想，就也不是可能吧，就是我认为他就是真的这么想，所以我就觉得，就觉得自己太把自己当回事儿，我可能有点膨胀。
啊，跟队员没有关系，什么队员？不要瞎说，不要胡说八道。唉。上档次公演没有什么，不是。谢谢巧克力。啊，不是，不要瞎说，不是成员，哎呀，救命啊，救命！不是，咋了？说的好像我是要走似的。谢谢新宝不吃辣（括号想去看公演的皇冠），谢谢你的皇冠。没有，就是，最近，比如说最近这几个月吧，人总是会这样。比如说从一些事情拓展，就变成了，就越来越想不通，就觉得我可能现在，我觉得我自己在原地踏步，一二一，原地踏步。然后还有就是，我觉得我自己，比如说有时候，比如说舞台表现什么的，我自己都觉得我自己进步，但确实吧，是比以前好一点，但确确实实也不能拿得出手，就是感觉吧，因为我自己看别人舞台要求也很高，然后就是，到我自己好像就很那个。没事儿，没什么大事，就是只是最近开始想着想着就想到很远。说教，没有，只是有些人说了些实话，然后我作为就是参考了一下。不，我自己也会就是衡量一下，比如说该听的就不听，不该听的就听，不对，不该听的就不听，该听的就听。而且就是最近也想多办点特殊公演吧，可惜我本来以为就是，下半年会有很多特殊公演，就可以表演很多花里胡哨的节目，虽然也就是那什么，就现在既没有特殊公演，然后又突然看清了自己，一下蔫儿了。周年是有，但还有好久呢，就这个月的话就很少吧。这个月都没什么公演。
谢谢奶茶。对呀，所以我说就是，哎，其实我也不知道怎么休息，呵呵，没有地方去。什么？又没看清。哦，啊。而且我总感觉最近事情很多，但好像又跟我没关系，就我也不该，我也没必要去管什么，就跟我没关系。下棋逛公园，我很久没有去过公园。爬山很累耶，虽然说身体能健康，可是爬山真的很累。我小时候都留阴影。对，我就是想离开这个地方，想离开中心，但是哎呦，再说吧。而且我总觉得我最近出现太频繁了，就是，就握手会啊，然后店员啊，然后公演啊，都挺多的，主要是巡演，我觉得我好像出现太频繁，然后大家可能都要把我看腻了，所以我要躲起来。哈哈哈哈，哎，反正就是最近可能会就是，像是什么营业会变少一点。等我元气满满的回来，希望下次不会再 emo。刚好，然后下次回来就准备生日公演。你们有什么想看的舞台吗？就比如说，唱歌、跳舞，跳舞可能都，其实我以前总是迷之自信，对自己关于舞蹈总是很执着，很执着于跳舞的舞台。就比如说去年生日公演，我就选了两首跳舞的，三首还是很多首，然后只唱了两首歌。谢谢蟑螂哥哥的皇冠，谢谢你的皇冠。然后最后发现，好像唱歌反而要比自己就是跳个舞，就是更那个一点。
会去啊，我说了呀，这个我还以为大家很早就知道。哦不，我说了不会被又被说大嘴巴吧？唉，就我现在都害怕了，就是动不动就要被造谣，动不动就要被说大嘴巴，我真怕。以后我要守口如瓶，但有些事情也不是别人，或者别人是故意什么什么什么的，有些事情也是自己粉丝干的，就是，狠狠的无语住了。本来想了，在这之前我就觉得还好，然后想着想着吧，就觉得。越想越无语，我在想我为什么要忍着呢？对啊，我已经说了，但是，但是也不说是谁，就是没有必要，这样子他也不会那什么，只想说，说别人大嘴巴的同时，也自己就是管好自己，管好自己的嘴巴。谢谢一个不知名的朋友的皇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皇冠。谢谢卖完月，卖完星星的月亮的皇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就怎么说？哎，怎么说呢？只是最近让我觉得很迷惑，就是怎么就是也没什么事儿，就是觉得迷惑，非常的迷惑，就对了。只想说，哎，我也不知道说啥。就想说坦荡一点，不要让我觉得就是上一秒觉得你是个好人，下一秒你就被拆穿了。确定是你粉丝，当然确定了，见过本人怎么会觉得不是呢？我没有在扫射，只是这个人我是熟，比较熟悉，所以我是知道的，就没有在扫射大家啊。
我都说了是以前比较熟悉的。说实话，我现在脑子有点乱，想到什么就说什么。谢谢 P 美丽的皇冠，谢谢你的皇冠。什么东西？再过一会儿就去休息了。谢谢小缇娜的权杖，谢谢你。啊，我影响到大家的心情，别 emo，过几天就好。其实有时候就觉得很绑架你们，就是连着大家一起心情不好了。没事没事，你们干你们的，我来我自己那个我。好了，我要关直播，拜拜，拜拜。但我还是会说话的啦，口袋还是会说话的，只是翻牌什么的看得少了。就虽然说我最近也没怎么翻牌，拜拜。好了，我挂了。